大家好，我是女粉，现在回到老家了，然后这边的亲戚准备杀只羊，来我们一起吃吃，很久没回来了。高山绵羊，黑绵羊。现在已经杀好了，但是它的肉还在跳的，鲜嫩的羊肉就是这么来的。这边的羊还有猪全部是放羊吃的，他们在外面吃够了就找回来。这山上喂的羊肉的话，它不学下面饲圈养的那种很柴，就是非常细腻的，让它的那个腥味也不重，只需要这样原汁原味的吃，不要加任何的佐料。喜欢我的朋友双击加关注，然后收藏，强烈推荐啊，谢谢。